交易黄金只需要100蚊入场，初时3次都止损，但一旦推到一波出嚟，就赚翻3000几蚊，做到1倍30啦。你有冇谂过相机嘅 auto mode 同 manual mode 有咩区别呢？相信对摄影冇乜特别研究嘅人嚟讲，99%都会用 auto 噶啦。但对于专业摄影师，身处唔同嘅场景，想拍出唔同嘅效果，都会针对性咁做一啲手动设置。呢个情况其实同程式交易都非常相似。今日我哋就睇睇程式交易入面嘅 manual mode。程式交易模式大致可以分成全自动和半自动。在全自动的交易模式之下，程式会根据预先设定好的规则自动执行，一触发买入或者卖出条件就会工作。优势就是在它的便利性和时间效率，就好像平时光线充足、场景稳定的情况之下，Auto Mode 就可以轻松地帮你拍出出色的照片，而全自动交易都适用于大部分的行情，帮助你省心省力捉住机会。然而当市场环境发生重大变化的时候，例如一些加息减息转换的期间，波动就会异常剧烈。在这些极端情况之下，全自动的表现就可能略显不足了，甚至沿用的策略都会失效，需要更加灵活的方法来应对。就好像在环境阴暗之下影相， Auto Mode 没办法捕捉你想要的效果，那就要你亲自出手了。半自动交易就好像相机这个 Manual Mode， 你可以自己调校光圈、快门等，甚至可以来个创意构图。在这个模式之下，交易者就可以根据自己的判断和市场状况去手动入市，因为交易者往往入市的时候都是可以很冷静，只不过开了单之后面对着浮盈浮亏，就会容易出现恐惧和贪婪，影响后续的判断。因此加注和出市就可以交给程式去系统化地管理和执行，达至灵活自主又有理性的规划。这个也是为什么在 AI 都可以做到自动 optimization 的年代，我们都仍然还保留半自动的操作，并且强调分仓分策略的原因。今天小峰就举3个例子，看看怎样利用 manual mode 去增加获利的优势。第一，食尽大单边。日元30年一遇的加息带来大规模拆仓的动荡，不少标的都受波及，走出单边行情，但对某些交易策略而言呢，亦都是发灾难财的机会。例如这个顺势加仓的玩法，可以自定入市点位之余，还可以层层叠加，将大浪的收益最大化。它的胜率并不高，可能要试几次位，但入场门槛低，少到20蚊都有得做，而且盈亏比系超高啊！好似呢个咁，交易黄金只需要100蚊入场，初时3次都止损，但一旦推到一波出嚟，就赚翻3000几蚊，做到1倍30啦。而喺呢个情况，买上打出2次止损，损失200蚊，但最终收获超过30000。如果想提升胜率嘅话咧，仲可以配合智能指标，协助判断市场嘅拐点，实现远超预期嘅利润。第二，分注布阵。其实很多人都学过看图表、技术分析，但成日手炒都被震走。明明看啱方向，结果都是刮几巴打咗止损先行，或者次次入场都冇做好注码管理，赢嗰次咧就买到洗一洗，输嗰次咧就买到大一大。想提升表现的话，那你就需要一个帮你管理资金和分注入场的机械人助手了。好像这一波立指的大插反弹到618，又是时候出手了。只要输入止损的预算，它就会自动帮你计好手数，再精准出击分注输入，跌市又有什么好怕。话时话，你加入了 ACE 的手抄游乐园未加？入面不单止有点位分析，还会教你睇图添，描述栏的位置一键直入啦。三，手动捕捉可预期的高波动或者无波动时刻。
呢句好似好矛盾喎，小芳，点样又高波动又冇波动呢？其实个重点系可预期性。喺前两集都讲过啦，数据公布嘅时候咧，系能够预期某啲品种咧会有反应。咁我哋就喺呢个时间设置特定参数去俾程式出击，做翻一啲短打投机。详情可以睇翻嗰集。但相反，当 news 过后，往往又会进入一段平静嘅时间，会有一个上上落落嘅范围，但又冇咩明确嘅方向，唔系太确实知道应该点样入手。咁呢个时候就可以运用双头蛇程式去放蛇啦。放蛇策略都仲有好多招式添，例如睇住 Ace 手抄游乐园入边每日嘅港女分析，炒下佢嘅上落咁啦。即使港女冇咩心跳嘅情况之下，都系可以有唔错嘅收获噶。总括嚟讲，无论系全自动定半自动交易，都有各自嘅特点同适用场景。关键系要根据市场状况同自己嘅交易风格，拣翻最适合嘅工具，喺万变嘅环境中灵活应对，管理好风险，同埋捕捉突如其来嘅机会。正如喺特朗普遭遇枪击事件时，兵荒马乱之际，摄影师 Evan Fuchs 都能够拍下呢张被誉为新闻摄影巅峰嘅作品。回忆翻当时，佢话只系不停咁同自己讲 ：slow down, think, compose。在关键的时刻保持冷静和专注，捕捉震撼的一瞬间。他直言摄影可爱之处是两个人看到相同的景象，但可以有着完全不同的反应，在交易市场入面又何尝不是呢？以前都不明白为什么摄影发烧友要配这么多支镜头，不过当我玩了 EA 之后，我开始明白了。